不是一到秋冬天就感觉家里噼里啪啦的开始起静电了，那就说明空气太干燥，该开加湿器了。我今年入的这个加湿器真的是太喜欢了，高级感满满，而且还能3档调节控制出雾量，喷出来的雾也是又细又密，还带智能的屏幕书写，调节室内湿度就很方便，文案还能触发小夜灯，使用时几乎没有什么噪音。视频通话的加湿器我买回来了，这个价格到手的加湿器既有加湿功能，还带小夜灯，真那么好看吗？咱直接打开看一下，它的资质和直营标准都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来，咱看一下这个加湿器，这小颜值确实挺漂亮的啊，最主要它容量还挺大的呢。来，咱看一下它的细节，这块是一个开关键啊，这个东西真有视频中那个效果吗？咱直接试一下。咱看一下使用细节啊，第一次使用要将2个棉包全部浸湿啊，应该使用干净的自来水和矿泉水，咱直接给它加水。来，咱直接看一下啊，我准备了1000毫升的水，咱直接给它倒一下，它倒取还是非常方便的啊，直接倒就可以了。哎，我去，你们看一下，我这1000毫升的水啊，才倒到这个位置，咱们再多倒点。我已经浸泡完毕了啊，咱们直观的看一下，咱看一下，我去啊，这小雾确实挺浓密的啊。来，咱再按一下啊，它可以单喷，还可以双喷。哇，这玩意儿确实挺不错的啊！来，咱看一下，它这个还有湿度啊，都是可以显示的。长按15秒之后，它这个小灯直接就开了。我去，满满的氛围感，确实挺漂亮的啊！咱看一下这个小颜值，确实挺漂亮啊。这个加湿器功能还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咱们实际体验一下，看看它到底有没有加湿的效果啊。来，咱看一下时间，今天是12月17号下午2点啊，咱们实际用几天？咱看一下时间，现在是10月23号，已经过去1个星期了啊。这个加湿效果确实挺不错的啊，因为我们是北方啊，屋里比较干燥，自从用了它之后啊，我嗓子就没有那么干了。这个加湿器确实挺不错的啊，有需要的你们赶紧试试。